各位小汽车观点的观众大家好，又到了我们每个月一次销售数字分析的时间了。那今天我们要来分析的是2024年6月份台湾汽车市场呢总市场的销售数字。在这个月份呢，台湾的汽车市场总共售出了41587台的新车。那这些新车呢和23年的6月份同期来相较的话呢，是只有做到去年同期的 98.1%， 也就意味着有 1.9% 的衰退哦。那当然主要还是算平盘，但是呢这是表面上的数字哦。那实际上到底是不是这样呢？等一下我分析的时候就会告诉大家，那请大家耐心看到最后。那当然这个月的几个重点先为大家来做报告。第一个就是啊，在这41587台的新车里面呢，虽然较去年衰退了 1.9%， 但是呢较上个月也就是5月份成长了 0.3%， 所以算是一个持平的成长啊。那累计今年1到6月整整半年的挂牌数字呢是232503台，较去年同期微幅下降 1%。 所以可以说今年上半年的表现大致上是衰退的，但是呢勉强和去年呢维持一个平盘的状况，这第一个重点哦。那第二个就是市场上呢6月份最受人瞩目的车型当然在电车方面，一方面 Tesla 又大量到港了，二方面呢已经持续交车三四个月的 Lucian N7 这台车子呢在这个月又交出了破千的成绩哦，达到1037辆。所以呢这连续三个月破千辆之后呢，这销量算是有一个稳定的态势哦。同时在我们录制的今天一大早开记者会了，之前第一波预定纯粹版99.9万的价钱又开始了，但是呢限定是要会员才能买啦齁。那会员的话现在招募数也突破了30000人了，所以证明大家对于比较平价的电车还是非常有兴趣的。那当然第二台就是 MG4 咯。MG4 上市第一个月呢只交出122辆的成绩，看来呢是少量的交车，主要是试乘车的用途还有先期少量的交车。那这一台车其实原厂预估的数量非常的保守，一年就2500台的量，平均一个月大概200出头台左右哦。所以这个成绩呢后续上面来看的话，等一下我为大家来分析到底这个车上市成不成功，整个 MG 的品牌呢在未来还有没有希望可以继续往上冲，等一下为大家进一步分析。那再来刚刚有讲过的 Tesla本月又来车了，他大概一季来一次车了，所以呢冲上了品牌的第二名，相当的难得。但是各位不要忘了，这是三个月当一个月卖了。那再来豪华品牌的部分呢， Lexus 主要还是靠 NX 了，那 NX 的话1185台比 CRV 还要多啊，所以豪华品牌呢卖的比平价品牌的国产车还多了。好，那其中呢 NX UX 也破400台，所以虽然它曾经衰退，但是呢市场上的排名还算不错。那另外一个跟 NX 一样的豪华品牌中型 SUV 的王者就是 Mercedes-Benz 的 GLC 咯。那 GLC 呢在6月份交了886台的新车，那现在呢水货很少了，所以这个都是分公司卖出去的量，所以使得整个宾士呢达到2376台，那 BMW 呢也有2280台的成绩，所以豪华品牌看起来态势呢是还不错的。这是六月份几个重点的分析。那当然后续一个品牌一个品牌为大家来分析，先来看1到10名的排行。那第一名当然是万年 Toyota 嘛齁。Toyota 在六月份的时候售出了9689台新车，市占率来到 23.3%。但是呢它的市占率算是不高的哦。因为呢 Toyota 传统的市占率呢应该都要是 25-6% 以上啦齁。所以这个月虽然跟去年同期相比成长了 3.4%, 但是和上个月相比呢反而是衰退了 7.7%。所以对照市场上是平盘来看的话，这个月 Toyota 虽然做到和去年同期比较成长的成绩，但是这个月在全市场的表现呢，我觉得 Toyota 不算特别的好。那第二名的话是 Tesla， 刚刚有说过三个月来一次车，终于又大量来车了。
那其中 Model 3的换新版交了不少，使得品牌的总交量呢逼近了3900台，市占率来到了 9.4%， 哇，应该是不是 Tesla 的历史新高啊，这个可能要查一下哦。但是 Tesla 冲到全品牌的第二名呢是非常少见的，把 Lexus 挤到第三名去咯，而且彼此之间的差距还蛮大的。当然这胜之不武，然后因为这三个月交一次嘛。但是呢一个纯电的品牌能有这样子的交车量呢，我看呢也算是一个奇迹啦齁。那再来第三名就是被 Tesla 挤掉的 Lexus。Lexus 的话 ,2628 台。各位注意啊，除了 Toyota 之外，所有的国产车品牌都没有卖的它多、哦。所以你说 Lexus 猛不猛，当然跟去年同期相比没有那么猛。只做到去年同期的 87.5%， 但是和上个月相比哦，五月份相比有高达 5.1% 的成长哦，所以第三名的位置虽然被大量交车、大量到港的 Tesla 所挤下一名到第三名，虽然对照去年同期表现不好，但是实际上 Lexus 在这个月的表现是不错的。那第四名的话 Mercedes-Benz 2376台，市占率来到 5.7%， 算是持平表现的好，因为跟去年同期相比呢是持平的 99.9%， 真的是完全持平的、哦、但当然和上个月相比呢衰退了 11%、哦、那 BMW 冲到第五名了。你看我连续这么多个月讲 BMW 都是稳扎稳打，这个月2280台，电车应该又立大功了，市占率已经来到 5.5% 了、哦、和去年同期相比有高达 9.4% 的成长，和上个月相比也成长了 4.1%。 所以呢我觉得在前十名里面，甚至所有的品牌里面呢， BMW 应该是24年6月在台湾市场最大的赢家了，已经冲到第五名了。那双 B 呢市占率就已经突破 11%， 所以这个相当惊人了。那反而第六名是 Honda 台湾本田，2263台的新车，市占率 5.4%， 也是衰退不少 哦。你看和去年同期相比做到去年同期的八成不到，当然和上个月相比呢有超过 11% 的成长了、哦、但是整体的表现我觉得应该是跟原厂的预期差异蛮大的。那紧跟在后的一样是 Hyundai、哦、那三洋现在 Hyundai 的话跟 Honda 已经咬了很久了啦哈，数字上还是有一些差距。这个月呢三洋的现代呢是没有做到2000台的，但市占率也有 4.7%， 那和去年相比的话做到去年的 9.3%， 和上个月相比的话做到约莫 9.5% 啦。所以可能这个月 Hyundai 小小衰退一点，等一下为大家分析哈。那第八名的话是 MG 呢，当然挤入十名内已经算不容易了。之前呢，在特定的月份有冲到全品牌第三名嘛，哈，但是呢，应该是比较淡季的时候了。那全品牌交车1686台，市占率 4.1%， 算是近来最成功的对岸的车款了。那和去年相比的话，有高达49%，超过近50%的成长率。那和上个月相比，也成长了 0.6%， 基本上上个月是平盘。但跟去年同期比起来的话是大幅度的成长。第九名的话是 CMC 中华1610台，市占率 3.9%， 和去年同期相比呢是衰退了 7.9%， 和上个月相比呢只做到上个月的 96.3%， 所以基本算是小幅衰退了哈。那第十名裕隆日产跟上个月一样哦，在第十名的位置1503台，市占率 3.6%，和去年同期相比大概做到90%左右，那和上个月相比呢大概做到94%左右、啊、以上是前十名的品牌，除了 Toyota 之外，进口车特别是豪华品牌、啊、是都非常靠前面的，反而国产车的平价品牌呢是排在前十名比较后段的、哦、这个是也是比较特殊的现象啦、哦、好，那再来我们来看一个品牌一个品牌。那这个月来看的话， Toyota 和去年相比是 3.4% 成长，但上刚刚讲过和上个月相比的话呢其实是衰退的。那其中呢我们来看今年同期的成长呢，相较于去年同期的成长呢，主要是来自于 RAV4 的供货正常。你看哦， Corolla Cross 当然是这个第一名嘛，但是呢和去年同期相比还衰退了大概 7.4%虽然是衰退幅度不多，但是证明了被其他同级竞品呢挖掉不少的量了。那但是销售结构有悄悄的转换了，你看 Hybrid 的车款
1205台，跟去年相比应该是比较高的。这就是Yaris Cross 上了之后一个转换的效应。价钱差不多的状况之下呢，如果要买汽油的，大概就会去考虑 Yaris Cross。那 Yaris Cross 没有 Hybrid 嘛，所以如果 CC 的客人的话，可能考虑 Hybrid 的比较多。那 RAV4 的话，供货比较正常了，不管是汽油或者是 Hybrid 的车款。在上个月开始，我刚刚讲了，上个月其实正好的买点有没有印证？如果你上个月买车的，你应该都可以喊到不错的折扣。中型的 SUV 包含 RAV4， 包含 CRV， 包含 XTRAIL， 包含 Kuga， 这一些折扣率都不错。那 RAV4 的话呢，甚至有超过10万以上，那 CRV 的话呢，也有非常好的优惠，比 RAV4 多很多，这个等一下再来讲。好，那再来第三名是 Town S。Town S 的话1791台，接近1800台的量里面呢，其中货车大概占800台，厢车900多，快1000台，这个也是很猛啦，和去年同期相比的话有超过50%的成长。以 Toyota 的整个量来看的话，和去年同期相比的 3.4% 成长，主要来自于 Town S 的贡献，还有 RAV4 的公车正常化。那当然 Yaris Cross 的话呢是净增加的，但是呢的确的是支撑了一定的数量。那 Altis 的话是大概稳定900多台左右，那 Vios 的话是440台，这两台车都和去年相比Altis 的话有超过 16% 的成长，那 Vios 更是有超过80%的成长。 Vios 的成长比较值得关注，因为除了主要来自于 Yaris 五门的停产的转换效应之外呢，我想这个月应该有一些比较艰困的地方，可能有一些这个领牌车的出现了，这个只是纯粹我的推测了，那大家也可以去印证一下。那其他的方面，这个月的进口车除了 RAV4 之外，几乎衰退率都非常非常的严重。 Crown 这个月呢是交了181台，那第二页来看的话，除了 Crown 跟Alpha 有一些交车量还交的 OK 之外，主要是原厂供货的关系，其他进口车供货几乎都很少，所以我们来看 Prius PHV 居然没有交车0台。 GR Yaris 的话是出清了，那 GR86 跟 Supra 大概也都在最后出清的阶段了，那 GR Yaris 会引进小改款的车型，那其他的部分像 Camry 是出清了，所以量也比较少。那马上呢大改款的 Camry 就要上了，应该会在7月份上市，所以 Camry 应该会很快活过来了。这是以上 Toyota 大概的状况。那 Toyota 有一些进口车其实要等蛮久的，比如说 Crown， Crown 最新的消息，现在买即便 2.5 的 Crown 呢也要等好几个月的时间了，可见进口车 Toyota 的部分呢，除了 RAV4 以外，欠车的状况呢是明显的。那再来看第二名 Tesla 冲上了全品牌第二名，在全世界真的非常少见的，那主要是大量来车，其中 Model 3的换新版交了1456台，交了非常非常的多，那其实从上个月就开始，五月份就开始在交了，那六月份更是火力全开。 Model Y 的话更是突破2000台，2142台，所以数量也不错那当然看来价格的调降呢，对于整个收单的效应是有极大的帮助的，使得全品牌3000多台的量冲上市场第二，应该给这个纯电车鼓励了，虽然是三个月当一个月卖。好，再来是第三名的 Lexus。 Lexus 和去年同期相较的话，只做到去年同期的 87.5%， 看起来表现不好，但是上个月呢相比其实是不错的。那其中 NX 还是台柱1158台，这在中型 SUV 里面就算不分豪华跟平价也算是交车量很棒了，扣除掉 RAV4 之外应该算是非常高的交车量。其中呢 NX200 817台更是很高了，但是和去年同期相比呢，只做到去年同期的3%左右。这也就是整个 Lexus 品牌呢为什么只做到去年同期的 87.5% 的主要原因。那其实 RX 和 US 表现都还有400台以上，
而甚至逼近500台了，但是按去年同期那个很亮眼的数字比较起来的话，都还是有一定程度的衰退。不过没关系，加总起来其实整个排名和市占率还是不错的。好，那再来看第四名 Mercedes-Benz， 几乎是平盘的，你去年同期相比的话，或者是和上个月相比都平盘。那其中最大的工程当然 GLC 886台的销售量和去年同期相比呢，有接近36%的成长。那其中呢，因为今年呢，有一个很大的因素要跟大家做说明，就是以往宾士的这个成绩里面是包含水货的，但是呢，因为今年汇率的关系，现在美金来到32块多了嘛，再加上美国通膨的关系，所以新年式不但涨价，而且呢，中古车也涨价哦，所以现在美国线和加拿大线呢，其实买车不太划算哦，所以呢，现在今年水货车呢是大量减少，特别是宾士哦，那特别是新的 GLC， 新的 GLC 呢水货可以说非常的少哦，所以大概800多台呢，几乎都是所谓的总代理，就台湾的分公司所售出的，所以这个成绩呢也相当的难得哈。那再来看其他的车子，大概就都比较平均了哈，但是它车系非常的多。所以加起来再加上一个 GLC 主力，其实就可以撑到全品牌第四名哦，也算很厉害了哈。那再来看它的死对头 BMW 和去年同期是成长的。我们来看关键的原因在哪里？关键的原因在于你看图表啊，第一名的话是 X1 哈，那其中 X1 的686台里面呢，电车的 iX1 占了422台 ，X2 的话451台里面，纯电的 iX2 占了307台，占了绝大多数。这两个都占了绝大多数。再来5系列222台里面 ，i5 占了141台，也占了过半哦。所以光这三台纯电车哦，你看就大概1000台左右喽哦。所以BMW卖电车是很厉害。在传统品牌里面真的算很厉害，电车呢因为很超值，在性能在售价方面呢都比它同款的油车来得更超值，所以消费者很捧场啊，所以哪有什么电车卖不动的问题，电车卖不动只有不够超值，诱因不够才会卖不动啦哦。那 BMW 就是一个很好的例子。好，那第二页我们来看，你看还有一些电车，除了第一页的电车，你看连四系列卖了68台，iPhone 纯电都占了30台、哦、所以大概40%。那7系列呢44台， i7 也占了10台、哦、所以看起来了、哦、BMW 确实是纯电的策略是非常成功的。那再来第六名的话就开始国产车了、哦、国产车 Honda 真的衰退蛮多的，你看去年同期相比做到去年同期的80%不到，那衰退最多的当然是 CRV 呢1096台已经卖输了 NX 了。我前几月在讲说 CRV 折扣很大的，有些人还不相信哦、那你现在总该相信了吧？这 CRV 的价格第六代卖的是有点高了哈，所以现在市场的抗性是有的哦，特别是现在哈，中型 SUV 的市场是兵家必争之地，每一个品牌都有，甚至连纳智捷都有，所以呢。竞争就额外的激烈，甚至说平价的 SUV、你要争夺这一块市场的话、这个我多就是你少，你少就是我多，所以我们看几个、第一个 HS 加入市场之后，它每个月稳定要抢1000多台的量，再来 N7 这几个月加入市场之后，它也每个月要抢1000台的量，所以这些量从哪里来？各位有没有看到？其实 CC 和 RAV4 的量都有略微掉一些。那 CRV 的话更是受创最重。酷咖的话是整个被打趴了。那 X-Trail 也卖不起来。所以这些量流到哪里去了？就流到 N7 跟 HS 这两台车上面。那 CRV 的话我觉得是苦战。为什么呢？因为六代改款的时候价格真的太贵了。127.9万还是8万，128万买一台不是油电的 CRV 哦，那图上的话，人家价格贵1万，但是人家是油电哦 ，Turbo 的油电配备也比 CRV 还多，
所以以 CRV 在上面的话，我想这几个月它的销售会反映让它回归到比较合理的成交价。那如果要回归到合理的成交价的话，折扣就会是一个很大的重点。所以现在 CRV 呢，大概有十几万的折扣，这个到底折扣多少，大家可以多去做功课，多比较。其他方面呢 ，Fit 和 HRV 也是火力全开了，这两台也可以凑个1100台，所以使得 Honda 在台湾的名次整体市场的名次没有掉得特别厉害，所以这个也算是，如果产品跟定价上面有一些问题的话，也是在前线的销售上面也是算调整的还不错啦。这个 Civic 的话很贵，但是有固定的支持者啦，但量不是特别的多。那这是第六名的 Honda。 好，第七名的话是 Hyundai。 Hyundai 的话其实一向表现都还不错，在近期来说的话，特别是Tucson L 的话，其实之前一直在欠车嘛，那这个月呢看起来是740台，没有前两个月破800台这么样的多。据说晶片还是有一点影响，但是据说啦。那我想市场上刚刚说明过，中型 SUV 的竞争非常的激烈，如果 N7HS 要分食更多量的话，其他传统品牌即便竞争态势再强呢，也会收单受到一些影响。所以图上的话，看来晶片的原因有啦，但是后续的收单呢会不会受到影响，值得观察。那 Casting 的话，只做到去年同期的不到60%了，虽然还是有400多台，但是做到去年不到60%，看来这个市场呢本来就比较单一比较固定了。那 Casting 的效益呢，新的效益应该已经差不多了，逐渐在衰退当中，但是我觉得它会有一个稳定的数量，就跟 Venue 还有 Porter 一样。那 Venue Porter 都是稳定在300台左右的销售量。那当然 Porter 这个月呢是和去年同期相比衰退比较多，而且呢数量也跌破300台，我觉得这和他的兄弟车卡旺有很大的关系。卡旺其实在六月份的时候相当用力推，为什么呢？因为卡旺的成绩对于 Kia 的整体的市占率还有成长率是很重要的，这也是为什么森纳美要把卡旺的代理权收回来的主要原因。所以Porter 的销售就可以看到两者之间的关系。那 Venue 的话在上个月有小改，我们看起来呢虽然数量没有上来，但是我想这个车已经上市这么久了，在增加 ACC 跟车道维持之后呢，应该还可以继续再玩好一阵子，因为主要的销售抗力呢已经解决掉了，虽然不到 Level 2的水准了，但是至少有，而且它的车身小，其实是有一个刚性的需求。好，这个是 Hyundai。那 Hyundai 看起来成绩还算 OK， 而且紧咬着 Honda， 但是呢后面几个月我觉得要再观察，因为市场上今年可以感觉得到有一点冷啊，虽然数字在上半年还没有看出来。好，再来我们来看 MG。 MG 是第八名的位置，那当然和之前创下的成绩来讲，第八名的成绩是衰退不少，但是呢我们来看HS 还是有1040台的成绩破千台，但是呢据我了解，因为这个市场我刚刚讲的非常竞争，其实 HS 最近收单也慢了，六月份收单已经不到1000台了，所以后续到底还能交多少台，我想在七月份到八月份之间 HS 会显露出真正的实力在哪里。就是他凭借着，如果没有这一些等待的单的话，到底一个月可以卖多少台，七月和八月份就会见真章了。但我觉得他应该还是有800-900台，至多1000台甚至超过的量，还是会有的，因为现在车主群已经越来越多了，那其实口碑也渐渐出来了，那再加上一直不断在设点，所以基本上 MG 呢我还是看好的啦。那 ZS 的话就是比较固定500-600台左右的数量啦，那这个大概是稳定的。那 MG4 是上个月上市的新车，这个纯电车虽然 MG 原厂他们抓得非常的保守，一个月大概200台的数量，
第一个月122台看不准，因为这个不是正式交车，我想应该从七月份开始会逐渐正式来交车，但什么时候会火力全开我不知道，但就算火力全开大概也200台一个月而已。所以呢我们之前就有讲过嘛，但很多人都说怎么可能，不可能200台，一个月两三百台的量而已啦。现在证明就是啊，原厂上市宣布目标的时候大家就知道了嘛。那 MG4 呢，报价现在已经出来了，看起来和他以前的策略是不一样的。HS 跟 ZS 都是配备给到顶，就是原厂有的配备在做商器的时候一样都没漏，全部都勾到了。但是 MG4 我们看就不一样了， MG4 呢有一些配备是有取舍掉的，再加上报价方面没有大家想象的这么便宜这么超值。比如说 HS 上市的时候89.9万，那个不仅是紧咬着 Kids HRV 这样子更小一级的对手，同时也是市场上的最低价，不止这样子，比市场上的最低价还更便宜，另外呢还送你大满配。所以呢以 1.5T 的中型国产 SUV 来说的话，他那个时候上市的时候大家都要卖到大概110万左右，他就弄一个89.9万，给比人家便宜大概20万，当然就卖起来了。 ZS 的话本来大家预期是699，他开上75万左右的价格，但是呢他给你大满配全景天窗也都有，所以看起来量也还可以啦，还 OK， 大概跟 Kids 大概跟 HRV 是差不多的量。但是第三台 MG4 看起来策略就已经和之前的策略是逐渐的不一样了，当然或许量少就抓得保守。所以当 MG 这个品牌呢已经不再是以 CP 值和配备齐全为号召的时候，接下来就看产品的实力了。好，那当然我必须讲 MG4 这个价钱以产品的本质来看还算是超值的，但是呢你想想看，如果都是 999， N7 跟这个车车格大小一比下来大概差两号，那配备的水准大家也差不多的状况之下呢，就可以看得出来了， MG4 呢大概定的价格就想要符合呢他所设定的目标而已。好，那这个 MG 呢我觉得后续还有发展的机会啦，因为还有第四款车还没进来嘛，应该就是明年 MG7。这台车的话如果价格定得好，如果是全配，我再强调一次，如果是全配，如果价格定得好，这个车是有希望冲上来的。但是如果跟 MG4 一样，那个应该就是数量注定会很少。好，这个就预言了，大家上的时候再来看我今天讲的话。再来第九名的话呢是 CMC，那 CMC 的话呢旗下也没几台车啦。 Zinger 的话，当然改款改得不错，这我连续讲很多个月了，那稳定是650台左右的销售量，那货车的话希望出清之后也可以更换动力了，那应该数量还会再多一些。那 Verica 的话面对 Ton S 的战争是非常辛苦的，这个月大概1000台不到的数量，那其中货车占了比较多，厢车的话几乎都被 Ton S 拉走了，但是 CMC 还是有希望的。为什么呢？因为 Verica 大改款也快上咯，今年应该会上咯，那我想台湾自主研发的应该是100%符合台湾人的要求，就 Zinger 的经验来看的话，所以如果引擎还有 ADAS 方面都加上来，我觉得应该还是有机会扳回一成的，再加上这个专业的商用车销售的网其实也不是那么多，所以我觉得中华这个品牌还是有希望的啦。好，再来我们来看第十名裕隆日产。裕隆日产大概已经连续第二个月在第十名了，那和去年同期相比大概做到90%左右的数量，那其中呢 Xtrail 有接近600台的数量，但是呢其中139台是进口的 ePower，
之前大家说1%很贵，但是看来就 Xtrail 的客群来说的话，虽然进口的卖的这么贵，但是接受度不低耶。所以整个六排量当然相较于对手来讲是少了一些啦。不过国产加上进口补一些量的话，在中型 SUV 市场呢还算是一个要角。所以这个就看接下来行销上如何再去活化这个车子了。这个车其实本质很不错，科技方面也很够。那再来 Kicks 的话， Kicks 也是接近600台左右量，574台、那其中进口的 e-power 的话是59台、就可以很明显的看出在这个区间来看的话，大家还是对价格比较敏感，所以还是以选择国产车为主、那在 Sentra 大概300台的量、和去年同期相比的话大概70%左右而已。我们看到刚刚 Toyota Altis 强势的话，Altis 跟去年同期相比的话成长了 16% 超过了、所以就从 Sentra 这里拉走了一些量了。这两台车因为现在国产的四门房车只有这两台嘛，所以彼此有互相取代的效应。那其他进口车的话呢就都数量比较少一点了。好，以上呢是今年六月份、台湾汽车市场的整体的销售数字。当然提醒大家，就是我们一向只分析前十名的品牌了。那如果你对其他品牌有兴趣的话，也欢迎点阅我们下面说明栏的连结，点回我们 7 Car 小汽车观念的本站，里面有很详细的数字，让大家自己去做判断，编辑也没有下什么太多的注解了，数字在那里大家就可以自己去判断了。那当然这个月来说的话，有一些品牌还算做得不错，那有一些品牌的话比较辛苦。我想六月份只要是我们前线在从事汽车销售人员，无论你卖的是新车，无论你卖的是中古车，无论你卖的是国产车，无论卖的是进口车，大概都有感觉得出来六月份接单是比较钝化的。所以在接着下来七八月份要进入民俗月之后呢，我想下半年才能真正看到今年2024年大概车市的表现会怎么样了。那据说的话这几个月有一些进口品牌其实接单是真的慢非常多，那衰退也非常多，那当然不在这个前十名里面，所以我们没有特别讨论啦。那但是这些品牌的话除了前线你赋予它很多任务很多的压力要卖车之外，行销方面真的要多加强。哪几个品牌呢就不点名了，让时间去印证了，看看我讲的是不是真的。你如果继续不搞行销，你就会继续的往下跌。其实产品很好啊，那主要呢是策略上面呢有一些问题。那当然到现在呢今年还没过完还有半年，大家好好冲刺，等我明年一一来为大家揭晓咯。好，那这个月呢就到这里了，我是小七，我们下次见了，拜拜。